我现在来到地泽村呢，今年是二郎跟百合敏正结婚的好日子啊。我今天也带了一点点小小的礼物，一个西瓜，是甜甜蜜蜜的生活。祝福一下二郎跟百合啊，百年好合，白头偕老啊，天长地久。二郎兄弟，我来了，祝。不是说了来，不要带东西，就一点点。你看，我买了一个西瓜，我买了一个西瓜，像你们就是甜甜蜜蜜的生活，甜甜蜜蜜的。这西瓜比你老婆肚子还大，你看。是是的，太客气了。好，祝福二郎，永结同心，白头偕老，早生贵子。感谢，哎呀，喜桃也来了，哎呀，掌声柜子也来了，哎呀，纸啊，装不下了，哎呀，是啊，根本装不下，是啊，赶紧适应你们两个，是啊，赶紧，一步一步来了，是不是？我们国家放开二胎三胎是吧？鼓励大家多生多养，你们有能力生了一窝，像那六只狗子一样。西瓜，西瓜给我拿袋子装一下，我先放在这里，我放这里。哇，那喜桃必须吃，是啊，必须。哦，你们放下，都我来。哎呀，我来。菜都做好了。菜都做好了。我是伙夫，我来上火啊，火我发了。快点，先炒菜啊。二哥又发火啊。啊，是啊。二哥，这个辣椒没切好吗？辣椒，我来，我来。小妹，让我来。让你来。我来。我来。我做做好了，你还来？啊。你早点来呀。哎呀，家里面忙嘛，做农活。我也是。哦，还是我来吧，等你做了又是八角桂皮了。八角桂皮是我的拿手。这个等着你来。我来。我来切辣椒。好。我可以上得了厨房，上得的案板啊，案板上我也可以搞。我看你切这辣椒切的好不好啊？切菜的技术还可以。切太小了。也切的小吧。切的可以，这个切菜的技术。跟我比还差一点点。那肯定了，你每天摸刀。啊，我摸锄头是很快的。没有，人家二哥做饭还是很好吃的。我也做的不好吃，反正马马虎虎吧，可以吃。做菜才可以，不会，我觉得。上次二哥搞那个披萨面，真的是杠杠的。杠杠的吗？反正随便做。很好吃。这个泡椒，呀，这个辣椒好啊，这泡椒。绝。这味道就是绝，泡椒。小妞，哎，太不好了。哦，是吧？还有一个，阿妹，你知道汤放到哪里去哟？这个汤啊，拿个盆装出来吧。还有盆吗？找一个大盆。Later。摆好队。怎么排呀？你蹭流量啊你啊！我看着都流口水了。我们在这边来。这个二哥真的。我把资料转了一下，不好意思。你老是卡他的位置，你把思想挤到一边去了。我看这一桌子菜，我看着都流口水了。我们还一直在等主人发号施令呢。啊，他没叫吃饭，我们不敢吃。是那肯定的。我们今天的主角发饭。嗯。他主角都懵了，吃饭了，咔咔咔，重新来过。没事没事，一样的啊，就在等你这句话的，我就不客气了啊。来，坐。师傅拿点下席，师傅坐下席。这是上席吧？啊，肯定，这边是上席。来，海哥，面对地球村才是上席嘛。没有。现在这边啊，上席应该是这边，对对对，这边上席。哎呀，来大家，请坐。二嫂，谁登？来你坐。妈，我坐这里，我坐这里。还少，还少，我这边还少，坐那边坐。这边，还少坐这边，好，谢谢。
准备安息了是吧？哈哈哈哈坐，自由坐。坐坐坐坐坐。不能坐的不坐，坐不下的，我们就站着吃好吧？啊，我们站着吃来。对，开始。我们今天就主角。今天，小沈。今天除了小沈坐，我们其他人都站着，好吧？我也站着，我不好意思。就小沈，你是保护动物。快坐。来，还少还少，你还不必须坐着。过来，你们是干嘛的啊？秋秋，走，秋秋两个嘛，过来。来，秋秋。秋秋今天辛苦了啊，今天做也做了好多菜，跟二蛋啊。坐坐坐，你们两个也坐，你们两个坐，坐这边来，就坐着，你们两个能坐这里，我们两个坐。坐坐坐，快点快，辛苦了辛苦了。今天就是辛苦了二蛋小八。对，你们两个的精力你挣哎，你们在搞什么？坐，你先坐了再说。我说今天是你是坐了，男的，男的你来干，别坐。就让小沈一个人坐。我也站走，我也站走，一起要站一起站。来，我们把饮料举杯啊！来，哎，老奶，举杯敬一下，2023年，6月20几号的一对新人，二十几号我忘了。来，我只记得他们今天，6月19。6月19号谢谢，下次升个足球队，我也升个足球比赛啊！我们在旁边就加油加油，看谁看谁！要向二哥学习，这二郎。来，吃饭吃饭，大家吃菜啊！就是二哥啊，小沈怀孕了，他底气都很足。师傅，师傅还少。师傅，师娘，我敬师傅师娘一杯。我也是，对，一切都是来源于海哥跟海嫂，是我师父啊，是吧？我师娘啊，因为没有我师父，也没有我们今天，我也是地地道道农民，也给不了他一个家，希望我们一辈子，一辈子是啊，走下去是啊，和和睦睦的是啊，那肯定好啊，因为祝福你们越来越好啊。现在二郎百合也是一个79，一个83，我们。两队也是一个79，一个83，是啊，我们就三队嘛。对啊，我跟我师傅也是同样，也是79，83年啊，是啊，我也是83年啊，所以说我们都是三队，这就是缘分，难得的缘分。来，我们83年的喝一个，来，我们79年的，来呀，百合，喝一个，快来呀，来，我们3个83年的女人，来。二郎兄弟，我们三个人，我们三头，二郎也是79年啊，来三队，二哥你不是男的啊？我不是男的，我是属羊的。我看到你在笑，我以为你不是男的。我们现在是吃饭了，也祝贺百合跟二郎永结同心，白头偕老，早生贵子。对。啊永远甜甜蜜蜜的，永远甜甜蜜蜜的，是百合跟二郎两个人的喜酒啊，喜酒。来，兄弟姐妹们，来，我们一起干一杯，祝福百合跟二郎永结同心，白头偕老，永远幸福，早生贵子。干杯！好，这期视频就分享到这里，下期见。耶。做得好啊。